好，来继续来到高雄，这个市区部分的道路雨水小偷袂离，马路来积水。林安区的路树袂堪要大雨一直强，倒伫个路边。周亚连地滩边的水圳，这个水总溢起来大路顶。人武甲交情的红金路甲水公路，嘛因为瞬间的大雨，这个大路是积水积甲一个车轮悬，赶要上班的民众撩水通过，惊险万分。落大雨，车我挡袂牢，伫万车道顶面倒瘫痪。林安区高雄图书馆总馆对面的大路，底牌真侪汽机车，所有车拢爱晒翻头。可以看到莲池潭旁水圳的溪水是一路暴涨，宣泄到马路上头来。现在呢，行经的汽机车呢，都得惊险的涉水通过。美术馆那最强同款的画面出现伫高雄市的市区，大雨落袂停，连人行道这花草都拢冲了了。就惊讲民众有危险，警方随有封锁线，住伫附近的人或者大雨惊到，赶紧走出来看。全部河道都比路还高，一直淹过来。第六方面，扫过高雄盐埕区的车路，为车来看过拢积水，这款的景象唔难伫市区尔，郊区嘛同款。落水又沾边流到车路，大树区中华路顶面积水差不多有半个太阳高，经过时拢爱真细致。桥都快过水，交情的水公路积水，这架车路拢看无。赶要上班的人，经过仁武区的红人关灯路口，就惊讲若无设置车会过路。工商区滨河街巷仔底，大家关心警戒线，就惊讲又过淹水。大雨落袂停，积水的提速度有较慢，已经对高雄的交通造成影响。市政府讲注重清下水道改善的效果安怎？目前还看不出来。